死你个臭僵尸！什么声音啊？我的天哪，居然是神秘飞船！我们出去看看。嘘，快看，神秘飞船好像有大动作。哎，怎么飞走了？不过那儿好像有个东西。哇塞，居然是个这么大的金蛋，说不定是神秘飞船留下的礼物。我们赶紧带回家看看吧。这个金蛋里到底会有什么礼物呢？我们敲开看看。哇塞，居然是汪汪队和迷你特工队，还可以变形呢。我们赶紧看看吧。我们先来看看这个，这是汪汪队的成员斑点狗毛毛，他现在驾驶着一辆红色的汽车，这是消防车。因为毛毛他主要负责消防和急救，毛毛驾驶的消防车可以滑动哦。我们向后拉，松开手，它就自己滑走了。再来一次。开过头了，回来。我们来看看这个，他是汪汪队的飞行员天天，他驾驶着一架粉红色的直升机，看起来帅呆了。快看，直升机的叶片还可以旋转呢，哇塞，太好玩了吧！而且这个直升机也是可以滑动的哦。我们向后拉，再看一下它的轮子。天哪，它转的也太快了吧！哇哦，不错呀。哇塞，这只小狗狗戴着蓝色的帽子，穿着蓝色的衣服，连它的汽车都是蓝色的呢。没错，它就是我们的警察阿奇，它是一只德国牧羊犬，非常的勇敢。快看，它的警车同样也是可以滑动的哦。向后拉，它就往前走了。当当，又是一辆蓝色的小汽车，不过它可不是阿奇的汽车啦，这是迷你特工队队长福特的赛车，它还能变形呢。我们赶紧开始吧。变形成功，现在是福特的机甲模式。我的天哪，这战斗力看起来太高了吧？是不是能一次打10个坏蛋呀？哇哦，不错呀。接下来看看这个，一个红色的机器人，他就是迷你特工队的红战士赛米，他理性帅气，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，车见车爆胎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赶紧给他变形吧。当当，变形完成。最后出场的是运动汽车雷利，我的天哪，这也太帅了吧！而且它还能变形呢，我们赶快帮它变形吧。哇哦！雷利的机器人形态也太霸气了吧，看起来很凶猛的样子呢。好了，小伙伴们，今天就玩到这里，记得点赞订阅哦，拜拜。